你以为你是我啊？这下好了吧？就因为叶老弟带你收购一家酒店，差点笑抽了。幸亏我家里装备齐全。老郑，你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。如果我没说错，你年前的身价都已经超过600亿了吧？还有强子你，是不是早就超过600亿了？还好我赶上了末班车，这次叶哥终于带我了。老郑，你家院子是不是什么东西掉落了？应该是野猫打架，我出去看一下。老郑，这有点像古董大香炉，是不是有人给你送礼？别扯淡，这东西奇怪得很，好像是从天上掉下来的。随后郑天和下意识地伸出手，摸向了香炉外壁，下一秒，一抹蓝色的光芒从香炉一圈亮起。与此同时，香炉上方也映射出金色亮光，直冲天际。刹那间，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郑天和被金色光芒吸入。老郑，老郑！老郑，咱不会穿越了吧？是不是我俩一起出现幻觉了？话罢，郑天和顺着屏风的边缘看到了一个木质的玉鼎，而在玉桶内，一道颀长的曼妙身影亭亭玉立，就这么没有任何遮掩的呈现在了他的眼前。张强也探出头，我去，这车好白啊！小点声，实在是太美了，哪怕把电视电影里的那些女明星们拿出来，都绝对比不过这狱中女子分毫。眼前这可是纯天然无污染的，哪像那些女明星一样，全身上下都是科技与狠活。张强和郑天和突然一愣，强子，我们可能真的穿越了。姐姐，我来给你擦背了。来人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要回家。下一秒钟，屋门被彻底推开，一名容貌和正在洗浴的绝色姑娘有6、7分相像的少女走了进来。相比于正在洗浴的女子，少女的年龄更小，顶了天也就是17、18岁的模样，神态举止之间少了几分恬淡温柔，却多了几分清冷和英气。这是何物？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只是方才似乎有人来过。少女平静地说道，说话的同时，仔细地来回翻看着手中 AD 钙奶的包装，上面有一些图案和文字，但在少女眼中，这些字都非常奇怪。尽管她大概能够看懂这些字，可是跟她学过的字比起来，这些字实在是简单了太多。有人来过？怎么可能？下次洗澡的时候还是让我在旁边守着吧，每次泡澡疗伤都完全处于散功的状态，实在是有些危险。你手上拿着什么？不清楚，应该是刚才来过的人所留下的，看起来像是牛奶，但……少女的脸上浮现起了一丝犹豫的表情，确定这东西应该并不危险后，少女又将 AD 钙奶凑到了薄唇前，先是仔细的嗅了嗅，然后伸出了柔嫩的小舌头，小心翼翼的轻轻吸取了一下。下一刻，少女那始终清冷的脸上便猛然间浮现起了惊讶的表情，用一种罕见的激动语气说道：“姐姐，你尝尝，我从未喝过如此好吃的东西，酸酸甜甜的。”女子呆呆地看着自己的妹妹，对于自己妹妹突然间显现出来的情绪波动，颇有点手足无措，以至于连可能被人偷看了身子的事情，都一时间抛在了脑后。印象中，这是自己妹妹从修炼冰心诀以后，10年来第一次控制不住情绪的流露吧。脑海中浮现着这样的疑问，女子下意识地接过了自己妹妹递来的 AD 钙奶，然后也学着自己妹妹方才那般模样，在 AD 钙奶的吸管处喝上了一口。下一秒钟，女子的双眼便仿佛能够放光一般的亮了起来。她总算明白了自己妹妹方才为什么会有那么大的反应，因为这奶实在是太甜了。你俩倒是说话，这倒地怎么了？我马上要报巡捕了。龟子，我们可能穿越了，就是小说上说的那种。什么穿越？就是掉落在老郑院子里的这个香炉，它应该是一个时光机。老郑，叶哥主意多，我们找他来看一下吧。先等等，我们先弄清到底是怎么用，一会我们再试一下，然后再和叶老弟说。这又是谁想我了？喂，长老。小叶，身体如何了？没事了，一切正常，多谢您老的关心了哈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张爱国打着哈哈，然而叶松却是不难听出他似乎欲言又止。长老，您老是有什么想跟我说呢吧？那什么，还是张强那小子跟雨山的婚事，我之前不是让你帮忙给挑个日子呢吗？你那边有信没？张强的婚期日子，靠，把这事给忘了。回想前世那个被称之为100年难得一遇的全民婚礼日，紧接着连忙道：挑好了，农历2月23吧。张老也可以去找人正一下这日子好不好使。2月23号，2月23呢，不用去正了，就是2月23。张爱国欣喜不已的快声道：首先，他姓叶松的；其次，2月23已经快了，他怕要是叶松给出个年终或者年尾的日子，他就真等不到那。就这么定了，回头我跟雨山家里头说一下，再催促张强跟雨山他们加快一下婚前的置办准备。张老，还有快1个月呢，您老犯不着那么着急。
但处于欣喜中的张爱国哪还顾得了那么多？再是说了几句，便连忙挂断了电话。老郑，我们再试一下吧。那个姑娘应该洗完澡了。行，再去一趟。什么洗澡？你别管，我就问你，你去不去？还是我们俩先过去吧。杨辉，你先回去吧。如果我们一时半会没有回来，你也先不要对外声张。芝麻开门。菠萝蜜。老郑，这不好使啊。我试试。祥子，跟紧我。你们是何人？身侧忽然响起了一道柔和的声音，正震惊于这里的空气居然如此好闻的老郑和强子，当场被吓了一跳，本能的循声扭头，便看到之前的那位狱中女子，此时穿着一身类似于古代的装扮，竟是不知道何时已经无声无息地出现在了厢房的门口，跟他距离只在咫尺之间。什么情况？刚才这地方还空无一人的呀！这时候他们才猛然醒悟过来，并不是空气好闻，那淡淡的馨香其实来自于身旁的女子。嗨嗨，姑娘，你别害怕，我不是坏人，这里应该是你家吧？郑天和一边说着，一边大脑急速地转动起来。他想要尽快找出一个听起来相对合理的解释，起码得能够让眼前的漂亮姑娘接受。他这莫名其妙地出现在别人家里，其实是正常情况。刚才偷看我洗澡的那个人，就是你们吧？误会，我们是第一次下凡，还不太熟练，所以没掌握好出现的地点，绝非有意冒犯姑娘的，请姑娘一定要相信我。好歹我们也是神仙，怎么可能做出偷窥这种无耻的事情呢？下凡，神仙。女子的脸上浮现起了惊愕的神色。这说来话长，总之你可以把我们的出现当作是天庭对我们的考验，具体的情况有些复杂，咱们以后再聊吧。你先跟我们说说眼下凡间是个什么样子如何？女子很是好看的皱了皱眉，盯着他们上上下下的打量了一番，特别是郑天和那红色的头发、另类的服饰，都是女子以前从未见过的装扮。再联想到对方出现的如此诡异，以她此时没有散功状态下的七品境界，竟都是刚刚才突然有所察觉。一时之间，女子对于那听起来无比扯淡的说辞，居然莫名的信了2、3分。你有什么能证明自己身份的东西吗？你指的是什么？这玩意算吗？这东西叫 AD 钙奶，是天庭的一种饮料。张强本能地将手中的 AD 钙奶递到了女子的眼前。传说天庭上的神仙都有千里眼顺风耳的本事，如果你能证明自己可以做到的话，我就信你。千里眼顺风耳，但这个时候二人都知道，绝对不能露怯自己编的身份，含着泪也得圆下去。嗨嗨，姑娘，我也不瞒你，这凡间和天庭有着仙凡之隔，想要下凡就得让自己变成肉体凡胎，所以你说的这些本事呢，在天庭当然没有任何问题，但是在凡间的话……郑天和说到这里，整个人不由自主地便卡了壳，因为他忽然意识到，直接承认自己不行的话，实在是不够有说服力。光靠着自己在对方眼中应该是突兀出现，又突兀消失的来去方式，确实很难让对方相信自己真的是来自于天庭的仙人。想到这里，郑天和那已经卡壳的画风猛地一转，接着说道：在凡间的话，我会受到极大的限制，虽然能起到一定的效果，但于等于无。不过呢，我知道空口白牙的，无论说什么都很难让你相信，所以我这就回天庭一趟，做点准备，然后再回来给你展示展示相应的本事。说完，郑天和直接在脑海中默想着要回去，下一秒钟，他整个人立刻凭空原地消失。女子无比震惊地看着眼前这一幕，瞳孔不受控制的一阵剧烈收缩，她的身体完全紧绷了起来，异常谨慎地四下里感知了一番后，确定那个自称神仙的男人真的就这么不见了，本能地张了张嘴，但却又不知道该说些什么才好。女子想了想，决定干脆一动不动地站在原地等。老郑怎么直接回来了？千里眼，千里眼，上次我俩去看球赛买的那个望远镜，你在这等着，我这就去找。完美，老郑，我越来越佩服你了。走啦走啦，我们回去。